我最喜爱的大英雄是个大坏人，他喜欢在脸上涂鸦，画到乱七八糟的。他头发卷卷的，像梅姨米，然后可能爆炸头。他永远带着一个笑容，他是一个很有深度、黑暗的一个大英雄。我喜欢他是因为我觉得他代表了另外一个世界 ——marginalized group。你们猜到他是谁了吗？他这个人物呢，是一个比较颠覆还是颠倒性的一种人物，他让我们去重新的去探讨我们的价值观。Just because it is doesn't mean it should be， 是一个很有深度的一个人物。你猜到了吗？他就是 The Joker。Why so serious？我最喜爱的大英雄呢，他是蓝色的，他有六只手，他其实很坏蛋，他有一个大大的鼻子，大大的眼睛，大大的耳朵，你猜到是谁吗？